据香港警方最新数字，自2019年6月至今年4月，香港共有8001人因修理风波被捕，其中有3286人是学生，年轻人犯法占40%之多。为了解市民对香港社会犯罪年轻化的意见，香港政团民建联在5月5日至10日期间，对1385名12岁以上的香港居民进行随机访问，并于13日向传媒公布调查结果。超过70%的受访者呢都觉得假信息呢是激发了年轻人做出破坏社会秩序和犯法的行为。超过60%呢就觉得一些社会领袖或者政治人物的一些鼓吹犯法的言论呢是鼓励了年轻人去犯法。60.5%的受访者呢觉得老师和学校呢是有是在和学生灌输守法觀念方面是不足夠的，亦都有超過60%的受訪者覺得政府在守法的宣傳教育工作是不夠的。调查显示，市民认为虚假讯息和政客鼓吹犯法言论是煽动年轻人犯法的两大黑手。民建联基于对调查结果的分析，建议香港特区政府在保障言论、新闻、出版等自由的前提下，制定防止网络虚假资讯法例。假新聞在今日的網絡世界這麼方便的情況底下，特別是對那個社會可以造成的那個傷害是可以很大，所以呢我們認為政府是必須要下決心是訂立打擊假新聞的法律的。本次调查反映出，有 65.1% 的受访者寄望学校和教师向学生灌输守法观念。对此，民建联建议在香港大中小学全面推行守法教育。无论是大中小学都好，都应该是要响应是做回好积极一些的守法的教育给我们的学生。因为其实我们知道市民是对于老师的责任是有期望。市民是期望老師可以向學生灌輸守法的意識，而不是呢叫學生去違法達義的。此外，民建联还建议特区政府建立教材资料库，避免教师使用内容偏颇或失实的网上资讯，并提出教育局应制定失德及违法教师名册，调整对违规教师的惩处机制等。